对，当猪的时候在挣扎的时候也是过了很久了，半个小时。天理人情要挣扎的，真的很痛苦。他前天就是鼓励姐放假他，那姐姐对姐有家里有恩有付出哦，姐做不出了，他硬姐做不出了。因为他的父母亲还小，如果今天他父母亲成熟稳重的，那谁都会放下。因为父母亲两个这么小都不照顾，我求到我小姐就帮忙了。这个部分就是说，有空的话，还是就是去跟着研究道理。在老先生讲说，我们修道就是要认理啊。这个理的话，平常研究班，不然就自己有空就是自己进修。那你对以后，你选择这条路，选择这条路的话，你会知道，不见得我全身道场就算办道，我全身道场心一直外放也不算办道，也不算是那些什么道，就是说，哎，我能够照顾到这个小孩，他最重要的还是心要收回来，真人做数。哎，收束这个部分，然后有空就是多请外公，这样就很好，不一定说这个舍掉。事实上，因为有时候就像后学也是有结婚啊，哦，总不能通通把它舍掉。前前也是鼓励的叫谁不要拜堂，因为拜堂多很多这个佛堂。哇，那时候就真的很挣扎，就哭了，这个哭没有人知道，在网上睡觉都哭啊。后来我小就选择离开了，等到他毕业。